美好 Go Viva！ 耶！欢迎收看美好 Go Viva TV， 大家好，我是依文，新品首卖，台内最杀，应该没有看过电动起子组是做一字头，而且是1280吧？好，今天是为了什么？之后开学季，然后呢，暑假期间家长会买很多玩具啊、积木啦，或者是要帮小孩子换那个床，有没有？长大了嘛要换床，书柜家具。发现说啊，自己一个人这样锁，好痛苦哦。那你又不可能买这种大只的，对不对？好，今天来了这一支电动起子组，堪称是目前台内最杀价格，而且是最澎湃的组合。好，千万不要错过。那么到底怎么使用呢？直接欢迎到我们的家事达人，欢迎阿豪。好，依文跟所有们大家好，真的，我妈妈最新的科技，12V 就有24V 的效果哦。所以以前很多妈妈讲说啊，我到底是要提这机呢？就是这样，是要提这机呢？大小尺寸差很多，有时候常常收过来弄崩嘎啦，啊，不小心手撑起来，都给擦掉了。那重点来，妈妈讲说我要装个墙壁啊，叫老公有没有？搞得好像在打乐章一样，这机叫大机的。重点你拿起来，你给它摆上去，水泥工用的，真的太重了啦，已经3公斤多了。那如果妈妈延长线不够长，你还要叫老公说再把延长线拿出来，加起来妈妈6斤哇，所以这个真的是太重了。但是鉴于现在的科技哦，说真的，妈妈在当年哦，这个你不要再用了哦。最新的科技是什么？来，各位，你还买一个加给他，就是神盾的12V，因为采用到最新的动力效果。妈妈，你给他看一下，我整只摆在上面呢，他拿回去，你看不到1公斤，所以不管男生女生哦，甚至以文你拿在手上，你会发现说它很轻。那除了这样子之外呢，妈妈我再跟各位强调一个重点哦，以往很多人买电钻是挑品牌欧北贝来，注意来了，第一个你旧的马达家里面的电池只有1颗，像我手上拿了这个，妈妈没有办法换电池，所以坏掉了拍水归基利案瓦掉。但是在今天最新的我们的一个神盾呢，各位，我们采用最新的最快转速可以到1300转，重点我们是3颗锂电池，想要动力电池，再加上我们家里面的晶片、保护板、过充保护、负载保护，全部都有了。那你说妈妈，12V 人家有卖啊，20几 V、30几 V 都有在卖，它真的能达到这么强吗？有没有厉害？我告诉各位，妈妈，我们用眼睛看，你就这样把它摆在上面来，各位直接轻轻松松，没有功夫，没有技术，没有技巧，不管你要前进，你要后退，它通通都可以。所以你拿回去的同时，各位钻木头、钻东西就是这么简单，这么方便。你想要怎么锁，它通通都可以。你来看一下，有没有啦？好好用哦！而且它除了这样锁之外呢，我们跟妈妈强调一个重点哦，它的一个实力冲力，妈妈所有的8片木板全部通通都没有问题。那最大的特色在什么地方？这边啊，以往你要讲啊，我要数个衣柜、矮柜、鞋柜、电视柜，妈妈要慢慢转。说真的，转再来那个秋龙给拽掉啊。但是呢，我们在今天不一样哦，采用什么25+1段。你有很多人讲说，这个上面有很多的数字，这样来做什么呢？各位来，你家里面买过电钻有没有听到？这个叫做保护，所以它不会绑嘎。没错，你看那个坑有没有？就是好用嘛。所以你看一下，你要锁东西，家里面书柜、矮柜、电视柜，锁到底的，没有技术性，所以拿回去，不管你要锁要开，它通通都可以。但是除了这样子之外呢，很多妈妈讲出来，各位好工具，这个好好用。你们收这啦，在缅甸的连起啦，家里面开个门把，门把掉下去，你怕小偷会闯进来的，还是你家的面板这个常常会松掉的，电池盖家里面的电灯松掉的，来各位，只要有了它。拿回去，妈妈是这样锁，有没有来？你叫人家来，这个可能是走路工需要800、1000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妈妈你给他看一下，当你锁上去，所有的木头，所有通通都可以用之外，我们一直跟各位妈妈讲一个重点嘛，当你拿回去锁，就是这么简单，这么方便，所以你只要锁到哪边，所有的木板，所有的工具全部搞定，就像你嘛。那尤其你要讲说台风要来了，这次好像从南部上来，这个台风家里面这个铁皮不小心如果飞出去，可能会割到。来，各位，我们在今天将所有这个套头组有没有？套头组我们全部都给各位，所以你家里面拿回去，我不管是家里面住3楼、5楼、10楼的，只要有了它，全部帮你锁了，牢哦。那尤其不是像安尼鸟，尤其妈妈讲说，家里面呢有像这个瓷砖的，有时候不小心锁下去、打下去，整块瓷砖裂掉。我们在今天记得，当你拿起来，我们刚讲嘛，你按那个坑的电话，锁个木板、锁个瓷砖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以前给人家锁
锁嘞，一个洞要花50块钱，花100块钱。但是在今天，妈妈，你也看买爱出来就是安尼咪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你的手在后面这样给它动来动去，就是安尼这样好用哦。那尤其除了这些东西之外呢，在今天不啰嗦，该给的我们都给各位来。家里面如果说像这个啦，犄角旮旯手伸出去，啊，那个手没办法转回来，不休息，你来看一下，哎，那个还会掉下去。这个要叫水电师傅来啦。嘛，但是没有关系哦，我们这个叫做可弯曲软管，不管你要怎么转都可以哦。你只要这样子给它伸过来，只要这样给它摆上去，也可以用哦。你看有没有来？就这样子把它锁紧了。所以你在家里面呢，要换个滤水器，你要换个东西，换个水龙头、莲蓬头，它通通可以用。但是在今天，我跟各位来，新品手卖哦，各位。只有新品手卖，就这样一次而已。来 ，surprise 来了，在今天我们的羊毛打蜡4件组直接送给各位。再来，我们的万用套头也给各位。那你给他看嘛，这个套头是外面没有送的，只有我们有送。目前台内所有厂商只有我们有送这个，价格最便宜，手卖档你看得到才送哦。光送这个就1000了哦。对，就1000了。今天1280扣1000，是。那你是不是等于这一支电动起子只要280？没错。大运再折100，等于这支电动起子只要180。而且以我，你知道最夸张什么吗？这个万用套筒组是我们目前全台湾只有我们独家而已。对。那你说这个拿回家怎么样来？各位，你有没有看这些奇奇怪怪，所有大大小小的有没有来？这怎么办？今天只要有了它，我们利用这个钢条的一个设计哦，它每个地方它都是软的，采用到将近快100根的钢条，你把它摆在上面，你可以锁任何的形状、任何的大小，你只要看得到的，通通都没有问题哦。有耳朵的、没耳朵的，你只要快一点，它通通都能用，甚至像这个有没有来问号型的，家里面的，通通都可以。所以你不管万用还是我们羊毛打蜡3件组，在今天我们全部送给各位。它真的很厉害，你就是万物皆可锁，是。然后呢，你还不用出力，它非常的快速，真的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哈，所有的电动起子1280，这 CP 值最高的一组了。是。好，我算给大家听哦哈。一般在外面啊，大概就是3V、5V 都有啦。对。就要2000多，2000多块。好啊，这个6V 就要3000多，是12V 的价格大概外面卖5700多块钱，好，卖到5700。好，那你买这些完之后，你是不是要买工具？是，你是要买这些套筒啊、起子啊？没错。好，这个钻头起子大概就不是36000了，360。多。然后呢，这个附件组也要400多。然后另外这个大概这个是大全配要1400，像我们这种大全配要1400。那你要想哦哈。这个5000多，再加这个大全配1400，是，这6、7000 6000多块，好，6000多块，如果要再加打蜡清洁组，再加400块钱，然后呢还要我们这个万用的套筒，再加600块钱，是，这个组合在外面加一加，夯不啷当将近要7000块，而且怡文拜托你帮我拿一下隔壁那个。在今天让你拿回家，我们现在欧北坑欧北用哦，而是我们在今天还让你有个家，可以全部都放在里面。对，尤其妈妈讲嘛，在今天真的太夸张了。这样总共几件组啊？我们今天这个部分呢，你加起来就已经28件组了。是28哦，加盒子，加盒子，没错，再加上我们这些，总共你加起来是33件组，而且你看得到的这些，全部都可以摆到里面盒子里面，全部收起来。1280达运折100，只要1180，是1180，你再除以33件组，对，等于一件才3块4块啊，太夸张了啦！而且有15你会讲哦，现在台风天要来，对不对？对，剔除哪些没收后，还是讲裸西没收，也来对不？妈妈讲我能不能试用？可不可以？在今天首次卖来这一整组整套哦。欢迎各位拿回家锁看、转看，好用再留下来。好，所以把握住难得的机会，1280是目前台内电动起子最低价了哈。然后大运再折100块钱，只要1180，这27件、28件开放，让您先做体验，打电话。急着修缮、安装，却总是缺少对应工具，让人束手无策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组，一组取代全家大小工具，让你轻松搞定各种居家大小事。主机拥有高达40牛顿米超大扭力。动力强劲，远胜一般3.6和6伏电动起子，无论是钻孔还是锁螺丝，通通轻松完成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，电池充电设计，摆脱电线纠缠，使用更便利。LED 照明灯，暗处作业也一目了然。人体工学握把，久握不累，操控更稳定。多款工具配件，对应各种材质与需求，无论是水泥钻孔、瓷砖钻孔、坚硬铁板钻孔、亚克力钻孔。或是家中常见的塑料、木材钻孔都能轻松驾驭，想钻就钻。神盾万用螺丝起子组，螺丝头配件一应俱全，更贴心搭配了万用套筒，
无论五金修理、家具修缮，应付各种特殊螺丝、挂钩锁紧、松懈，全部都可轻松省力一支拳搞定。从今天起，再也不用为找不到对的工具而抓狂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组就是你居家修缮的最佳神助手。边听边看边打电话，电话线上真的比较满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很多长辈在家里呀，爱退休嘛，喜欢弄花圃啊，弄个园艺呀。公斤呢，你买那些，像我妈就很爱买那种，就是比较叶子比较厚的那一种，就是树木回来养。对。她就会想要摆高高低低的这样子啊，哈，你那个都要自己锁那个层架呢。甚至很多妈妈，你家里面叫人家来锁很贵。中南部的，妈，你哪是讲你们建材会有那个围篱笆嘛，对不对？你都可以利用它去锁。对。所以我们刚讲嘛，你从大至家具工具，甚至说你小到玩具，在今天的这一组绝对够你用。而且我们是采用到最新的动力装置。我们刚讲什么叫动力？以往10年前、20年前，妈妈你讲特斯拉电动车，没有人相信。但是在今天，我们可以用小动力12V，我们可以升级到24V 的大动力，再加上美国卖的最好，这个叫万用的一个锁头。这个很厉害，这个真的很厉害，超厉害，54根钢条，独家正品，独家，大小都能锁。尤其我们现在有时候退休在家里啊，因为房子久了，都哪边要修一下，那个灯要怎么样啊？哈，对啊，那个什么，那个椅子的螺丝卡纹啊，那螺丝的设计的呀，麻将为什么都不会自摸？你都要连起啊，要连起啊。所以在今天记得哦，我们今天所有的大全配不要客气，拿回去主机，欢迎各位直接做试用。帮你家里面呢有松掉的，有坏掉的，有松脱的，还是说你家里面有板车、有衣柜用久了有松脱的，在今天麻烦一下把它锁牢。好，比如说要帮小孩子小孩子在学那个自行车啊，本来按3轮的，骑个2轮那种有没有？你就帮他锁一下辅助轮啊，对不对？就不用再牵到小踏车行，然后你只是要锁2个螺丝啊那点哈。妹，自己在家里就可以用，而且万用。然后你有买家具，帮小孩订书架，对，然后帮自己的花圃订层架，是，然后呢弄个脚踏车，你看哦，家里面的不管是金属的墙面，还是你家里面的水泥墙，还是你家里面是砖头墙，还是你家的木板墙，在今天我们的神盾，妈妈无所不能，通通能用。而且我们刚讲嘛，连怡文都讲哦，不到1公斤的重量，不管大大小小，连小朋友都能够拿得动。好，因为现在电话线上很多人在问说，到底是什么组合，到底几组啊？1280，你这是刚刚被电动起子啊，是讲你连工具都有。来，我算给大家听哦。刚刚讲33件，对不对？好，今天这个盒子里面包含盒子有27件。对，好，因为我们这有这劈头啦，然后钻头啦、套筒啦、万向软管啊，跟这个主机本身通通都有，再加盒子，因为你才有办法收纳嘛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一个 K 嘛。好，全部收纳组这个有27件式组合，27再加，你看一下这些数字，我真的快数不出来了。所有的打蜡4件组，再加上美国最新的套筒组，全部让各位带回去，总共是33件组。好，1180大于1180，再除以33件，你就知道这个价格有多杀了。所以保住难得的机会，全台内最杀价格1280的电动起子组，就在今天开放，让您先做体验，打电话。做使用，画面上这所有的组合，这都可以让你做体验。都给各位。然后呢，
如果像我们这种有时候就是外宿主啊，哈，房东不会帮你弄这些无为不为，你找水电师傅来啊，哈，一次就要1000块，你要人工起跳，你知道吗？还要跟他预约，我还追着讨论，一直不，我还要等他时间，不用有他就好了。而且你拿回去要补冰冷的啦，啊，铁看流氓我刺青的啦，对啊，我们单身女子，这些人要到你家里，你自己都会担心哦。对。所以各位来，我们再看一次哦，我整只哦，你看我连钻头在上面都放上去，来，各位重量多少？不到1公斤，这个就叫做科技。但是以往妈妈不知道，你都买这嘛，妈妈导老公公哦，愈大机的愈好嘛。但重点来了，有电线又不够长的，拿回去6斤多，有够的重。来，重点来，你如果说买电钻，很多人在讲哦，我家里面买600转的，我现在拿1颗锂电的，还有嘞，这个连电池连换都不能换的，坏掉整只要丢掉，这个叫什么科技垃圾？但是呢，我们在今天是采用到最新的数位马达，再来加上3颗动力电池，连我们保护金板。我们全部都给各位了，所以当你拿回家，其实非常的简单哦。像家里面的木板，你只要把它摆在上面，各位简单，没有功夫，没有技术，没有技巧，直接一路这样锁到底哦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再来，很多人讲说我要锁东西，以往都喜欢那啦，我拍命，妈妈，你家里面这样一颗一颗锁，我只要锁个3层柜锁完，隔天家里面药膏还要贴起来，真的麻烦。但是呢，我们强调一个重点，我们这里有25段加1段，上面有很多的数字，你会讲说这个数字要干嘛？来，重点来了，你看哦，哎呦，有没有？来，各位。保护你的螺丝螺牙，它不会崩牙。所以为什么很多人螺丝锁下去，这辈子再也拿不起来，就是你的螺丝坏掉了嘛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呢，我还有2段数的快速调节钮哦，妈妈超级快的转速。所以当你放上去，你给它看一下，你按那个坑底在锁东西，它就变得很快哦。所以你家里面拿回去，像这个有没有？来，各位家里面想要做个门把的，来就这样给它锁上去，以后开关面板有没有？这种家事的男生就觉得好帅哦。再来，你家里面像这个。有没有来？看来锁起来，单身迷你子说真的，这个最方便的，有没有？再来，你家的面板开关松了，永远插头怎么插不到的，永远是我们最好的工具人。尤其像家里面这个电灯，有时候常说真的，你要锁个洞要收你200，收你300。在今天这个去露营也很好用哎，真的。露营你要我锁一些无为不为，你不可能这样手锁。甚至来在今天所有的钻头、所有的套筒都给各位，这些都是钱哦。哎呀，会修缮男人也太帅了吧！来，各位，台风天来了，拜托赶快把家里面的铁皮把它锁紧哦，很重点哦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你家里面像这个瓷砖有没有？来，各位，你的按那个坑哎，直接给它锁一个洞来。人工瓦靠设计来50，来2条100块，没关系，在今天只要有它，来各位有没有？挂一些设备啊什么的，通通可以锁。但是以往看到电视啊，领导共推啊，铁看到那个卡有没有来？整个瓷砖都裂掉了，所以你家里面为什么整块墙壁要换掉？就是因为这样子哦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再来，如果说家里面的有像这个很奇怪的角度，怎么锁不到的，有没有来？没有关系，我们的可弯曲软管直接给各位拿起来，给它摆进去来。你要换什么？这几天都没有水喝。滤芯啦、滤网啦，只要有了它之外，妈妈你给它看一下。不用，你要换个滤芯、滤网，找婚前的等级啊。那我们在今天所有的大全配都给各位，万用套筒给各位。这个最厉害，目前台内没有人有，价值就快1000块钱了。对，那你说这个拿回家怎么用？来，各位各种形状对不对？来摆在上面来可以锁，家里面可以锁，套筒可以锁，6角螺丝可以锁，大的螺丝帽、小的螺丝帽，甚至连这种的通通都没有问题哦。你想要怎么锁，它通通都可以。所以在今天为什么在美国、在日本可以狂销热卖？这个目前只有我们送，没错，连我们的套筒组也都给各位。我跟你讲，光是这个刚刚这个万用套筒有没有？好，我站这里哈，万用套筒这个就600嘛，599我们算600，我比较好算啦哈。对，这个就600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我的打蜡组是400嘛，H 几千？对。1180打完语音是1180嘛哈，你扣这几千是不是存180？对。你180倍加，180倍加，你看等，还开放让你用。怎么可能呢？每一个螺丝头都让你锁看、钻看。这种螺丝起子，180只能买这个1只2只，买2只，对嘛？你细机啊，可能较俗，你准备2、3机啊那了。这个是27件式组合，是全部让你开放做体验哦，没有错。再加上独家的组合啊，目前全台内只有我们家有，只有我们家有。好不好？然后最后的10几分钟留给大家了，先试用，打电话。急着修缮、安装，却总是缺少对应工具，让人束手无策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组，一组取代全家大小工具，让你轻松搞定各种居家大小事。主机拥有高达40牛顿米超大扭力，
动力强劲，远胜一般3.6和6伏电动起子。不论是钻孔还是锁螺丝，通通轻松完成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，电池充电设计，摆脱电线纠缠，使用更便利。LED 照明灯，暗处作业也一目了然。人体工学握把，久握不累，操控更稳定。多款工具配件对应各种材质与需求，无论是水泥钻孔、瓷砖钻孔、坚硬铁板钻孔、亚克力钻孔，或是家中常见的塑料、木材钻孔，都能轻松驾驭，想钻就钻。神盾万用螺丝起子组，螺丝头配件一应俱全，更贴心搭配了万用套筒，无论五金修理、家具修缮，应付各种特殊螺丝、挂钩、锁紧、松懈，全部都可轻松省力一支全搞定。从今天起，再也不用为找不到对的工具而抓狂。神盾万用电动螺丝起子组，就是你居家修缮的最佳神助手。13分钟，好，电话线上真的很多人在订，像有时候假日有没有陪小孩组装，对，然后呢陪小孩买那个玩具回来，我爱，对，然后呢直升飞机有没有直升机？其实那个要换电池什么的。其实现在很多那种 DIY 的卖场哦，有时候你要买个3层柜啦，你要买个书架啦，你看一下有没有？我买艘船，请问一下电池，我家里面的十字起子到底要大颗小颗？我不知道。这种大电池一定是用螺丝锁的。那再来了，我爸爸，你家里面这个板车，它那个 U 固哦也灵，对不对？来，各位，它是6角的哦。我们在今天万用套头组都给各位哦。不管你是搬家的，还是你家里面是做工具的，还是你家里面是营业场所的，还是说你在家里面呢，我要锁个开关、锁个电灯，在今天这一组绝对都用得到。这个帮小孩啊，小孩要买什么书架、3层柜，对，然后呢，小孩要换一个床，是，然后因为他大汉呐，买不瓦名城嘛，然后小孩爸爸，我的那个什么。脚踏车我要绕链啊，爸爸我那个脚踏车什么螺丝？对啊，那你对这种的。然后呢，厨房的锅碗瓢盆哦，撸来撸追，我需要一个电器架。真的，以往我真的有讲一个亲身经历，对不对？你就自己锁就好了。你用粘的东西真的买很多，但是粘有时候不小心会掉下来。那如果说你想要锁个层架，有时候你不小心锁下去或敲下去，瓷砖会裂掉。对，尤其浴室。真的，一敲下去，整面墙壁可能找不到一样的瓷砖了。对啊，一换就花你10几万。但是挑到一只好的电钻，不管你要锁层架、锁莲蓬头架、锁沐浴绒头架，在今天完全 OK。然后这个是送你的，送你的，这个超级好用，600块。目前台内没有人送，是没有人送。我听说啦，之前有当过主商品在卖。对，我们今天是把它拿来当赠品，直接送给你哦。各种形状，也没有加价购大小，还有 Mickey 形状的，全部通通都可以。我想这个挂钩，如果你要挂钩，是像露营的这个就很适合，很好用啊。你露营你要锁在那个，反正锁帐篷啊什么之类的，晒衣架，对，自己做晒衣架，没错，这个就很适合。像我们在外面租屋族，是你自己处理就好。好 ，Viva 独家哦，独家，好，只有我们有送哦。然后呢，好，各位，最后的11分钟，我们不多讲了，1280。大运是折100，1180是连同这个打蜡组我也送哦，4件组，而且我们除了海绵打蜡之外，上蜡之外，我们要下蜡怎么办？我们还送你羊毛哦，我们是去脂纤维，我们连羊毛打蜡哦，全部都给各位。所以你拿回去，不管说你的汽车、你的皮椅，甚至你的皮鞋、你的沙发，还是你的皮包、包包，在今天你要打蜡、要清洁、你要锁东西、要修缮，今天这一组全部搞定。基本上啊，我们这个啊，1180是大全配，总共33件的啦，没有人会这么给的啦，没有人会这样给。好，我最后我简单比个价，这个是在外面只要讲电动的，就是2000多，对， 2000多是。
跟我一样12V 的对，将近要卖到4、5千块。好，然后呢，如果你要再加工具，300多、400多，然后或者是600多，没关系，这1400的我们就不比。不比了可是你加一加，你是不是也要个6000块？当然要啊我们今天好，我拿下来哦。我们今天安内娜，拍谁？贵州挂阿爸，对挂阿爸阿哥五，我们的打蜡组，还有我的万用套筒2件组，对总共33件，只要打语音只要180， 180而且再开放让您做体验，所以没错千万不要错过最后的几个名额。21个票，好， 21谢谢大家，最后的21位名额开放，先做体验打电话。只有9分钟，大全配安内娜全部啦哈，就不再手拿了。这样总共是33件组，然后呢，主商品我这边开放让你做体验，好，然后呢，连同收纳盒都有哦，总共33件。那为什么这个的 CP 值高？因为你就不用再买这些 OV， 你就不用买这些嘛。你是金刚狼吗？我跟你讲，你是金刚很多人狼吗？买到一堆东西嘛，要大要小，要螺丝要起子要6角，全部在那种背呢。对不用了啦拿回家家里这个这么重，这个真的也不用，还要拉延长线。我们告诉各位哦，整只把我们的神盾摆在上面，加起来不到1公斤，爸爸妈妈、弟弟妹妹都可以用。对啦所以在今天我们除了马达大颗之外呢，全新的电力动池也有3颗哦，再加上我们的保护，不管是过充保护还是负载保护，对全部都给各位。好那你加上去，当你拿回家，妈妈这里总共有8片的木板，你只要直接把它摆在这个上面来，重点来了，大家跟我一起数哦，来，各位3片、4片、5片、6片、7片、8片，来，各位全部直接给它锁过去哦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妈妈你要讲嘛，家里面我要锁东西，各位你要慢板的，你要锁的，还是说呢，你拿回家要把它调成快板的？来，各位，小孩的在今天它通通都可以哦，然后自己的办公真的方便，对不对？那尤其哦，你看像这个有没有来？各位，你要锁个螺丝的，那是讲危险，给妈妈你看安全，宿舍挂钩甚至你家里面这个开关，只要把它锁起来，只要这个放去，还是你要锁个灯泡啊，那个收起的话，这叫师傅来至少500块，你要花500块，不用在今天全部赚回来哦，这样就好了，真的。而且哦，除了这样子之外，我们的套筒组都给各位，那这些套筒基本上你都要额外买，在今天直接送来。各位，台风天来要干嘛？赶快把它锁好嘛，锁好台风天来这个板子才不会飞走啊。没有错，对哦，过来的。如果说我家里面呢要在那个瓷砖上面哦，我要多挖几个洞怎么办？来，各位摆在上面直接钻。家里面呢，不管你要摆一个层架的，你要摆一个晒衣架的，是连蓬头架的，对，每个架子你只要有了它来，各位，人讲外口一个看爱50块来，今天哦，我们在今天，安尼底下摊棒哦，而且都没有破，那除了这样子之外呢，我们在今天连可弯曲软管都给各位，伸到各张角落，它通通都会转哦。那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在今天所有大全配来，各位这2样都给各位，所以你在今天里面呢，你要打蜡的，它通通都可以哦。尤其哦，这个在日本卖的为什么特别好？美国卖的特别好，各种形状的，你要往前锁、往回锁、往后锁，你要正转，你要反转，在今天它通通都可以哦。尤其像这个 Mickey Mouse 的有没有来？各位问号型的，家里面呢你要锁东西的来，各位台风天来，家里面居家修缮，还是你家里面有花圃种花种菜的，在今天所有可以锁之外呢，不管从电风扇到拖车到板车到玩具，全部通通可以锁哦。来哦，家里我们必备要有2箱，对，一定要2箱，哪2箱？第一个是医药箱，第2个是工具箱。你一定要2箱，这种修一点矮，因为医药箱拿出来，我们最好都不要拿出来，最好都不要拿出来。那个里面的那个药啊，过期都好，都没关系，坏掉都好。可是呢，家里如果有要修缮，你要叫那个水电工师傅排时间，排到3个礼拜，因为什么人工真贵，排到3天之后，这几天都卖啉水啊，这几天都卖切电火，你无可能嘛，对不对？拢卖吹电风啊，拢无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嘿啊。你自己家里打开，你就可以用了。而且重点来了，1180语音架
这里有27件哦，包含盒子27件，对，再送你打蜡。跟我们的万用套头，这总共是33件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好，1180，不要给那种剩2除以33件，一件不到4块，对吧？你去买一只罗赖把，怎么可能？一只也要80到100块钱。你这种好，我不知道放哪里去。那种这种罗赖吧，80到100块，80、100，对不对？行情啊。我这个这样算起来一件不到4块钱，你看懂意思吗？所以你不管是10字1字的，还是你家里面钻头、木头、砖头、金属钻头的，还要锁墙壁的，所有的套筒9件组全部都给各位。好，把握住难得的机会，开放让您先做体验呢，打电话。折100，然后呢，总共我们有33件，对不对？拍摄我刚刚数学不好啦，一件40块啦，40块不到40块啦，30几年啦，30几年啦，黑啦哈啊！等我们回现场哦，我让你看哦，家里如果说我们要在那个浴室里面啊，或者是厨房里面要钻什么洞，做什么架子，是，你看你可以自己以往很多老公哦，拿那个铁锤、拿供图呀，直接就敲了哦，对，所以会把你的瓷砖整个搞破掉。但是在今天，神盾它厉害的地方是可快可慢，而且你给它看一下，锁下去每个都是这样迷一迷啊，所以不会怎么样。以前哦，用铁敲下去，它有可能会破掉，所以拜托不要再这样敲哦。而且除了这样子之外，家里很需要我们的万用套头组也给各位之外，我们连万向软管也给各位，在这种说那种比较犄角旮旯的地方，对，你要锁，你要进去的，你要锁要出来的，它通通都可以哦。而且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在今天前面的 LED 灯也都给各位，所以你不用嘴巴咬手电筒，金这样这个要2000多的规格才有的。我们有54根的钢条在里面，来，妈妈拿回去，不管你要锁这边、锁这边，还是要锁这里，它通通都可以哦。连这个 Mickey Mouse 的，你要锁进去、锁出来，都可以塞不进。所以在今天真的要买要快要抢，趁现在所有的你只要看得到的，我们全部通通都可以用。我很建议啊，因为现在家里面是这样，东西一定越买越多，当然你一定会要越买越多的那个架子啦、层架来放啊、钩子啦、无为不为，对不对？我想这个哦，你要叫老公，有时候叫老公来弄，这几乎都是什么成本归成本的，就是你要叫老公来弄了，要等好几天，对，甚至老公就听过就忘了，女生。请朋友来，不好意思啦，这个我们女生就自己弄，对，因为很简单呐，而且我们动起来比较有美感。讲真的，这个女生可以一波当啊，对，因为现在随着科技的进步哦，12V 你可以当成20V，而且前面它有挂 LED 灯哦，所以你在一些比较暗的地方，你可以利用它去锁。对啊，而且没有它对不是？它你帮我拿，它不难呢，不是我怕大家会觉得说都是他在弄，好像很难的。一只手指头，嘞，而且你按慢一点，按轻一点，它就会变慢一点。所以你要快要慢都可以。是，快一点，可以。按慢一点，对，快一点，等会啊。是，家里一定有需要它的地方，医药箱备着，但你希望都不要打开。可是这个工具箱，你随时随地哪里松脱，小朋友的那个辅助轮，对不？设计嘞，娃娃车推车的时候，那搂啊这样子啊，灯罩，这样简单啊，架子搂歪了，这样加一下，这样就好了。好简单，你自己处理呀。听制作讲说哈，如果会疑问，你提这机啦，来各位看一下，这个拿回去。谁叫你做这个？我们都已经没有时间了，你还绕回来做这个？这一支真的要买要快，真的所有的配件全部都给各位。卖完了就是买好这个，谁要买这个啦？那么重，好来，不多说了，收到商品这一整组开放，让您做体验，180语音价，总共30
33件，让你全部带回去，打电话。惊喜加价购又来喽！凡购买任何商品，再加599元即可加购冰淇淋机神器，用最少的钱满足最聪明的购物乐趣。快拿起电话拨打0809052777。惊喜加价购又来喽！凡购买任何商品，再加990元即可加购 Yamasaki 16寸3D 循环扇，用最少的钱满足最聪明的购物乐趣。快拿起电话拨打0809052777。美好 Go Viva！ 欢迎所有的粉丝持续锁定 Viva TV 美好家庭购物台，我是韩琦。在今天的这个档次啊，可以说是我们 Viva TV 哦首次跟皮尔卡登做合作。因为啊，很多观众朋友都知道，我们台内卖精品可以说是在购物台啊非常有名。你看像我们以前呢卖精品，包括来讲有这个 Coach 呀，有 Gucci 呀，还到 Chanel， 还到 Hermes， 几乎已经是精品的顶标。然后在钻石部分来讲，你看有这个30分啦、50分啦、1克拉到3克拉。哦，有3个。我们真的都是越来越厉害。那我们常常在讲，我们都帮很多的侍女朋友们准备了精品，这一次不一样了。对，我们帮很多男士朋友们也聊到了，也为他们设想到了。我们是很多男生朋友们也希望在包款的部分来讲，也可以走到很精致、很有品。